昆阳镇周边积水人漫过防水闸门，大量涌入大厅及月台轨道。昆阳站28名人员撤往屋顶待救。下午，洪水从松安车站前的隧道以及台北机场两端淹入，并一路灌进台北车站。台铁台北站、万华站全被淹没，板桥站也遭波及。在上个星期，中国河南省郑州市遭极端暴雨袭击，引发了大规模水灾，伤亡惨重。根据中国媒体报道，当时郑州地铁5号线五龙口停车场内的水深几乎快到2公尺。晚上大约6点左右，积水冲垮出入场线的挡水墙，并进入5号线海滩四站和沙口路站之间的隧道，导致一列编号0501的列车被困隧道内并进水，数百名乘客受困。加上车厢外积水开始高过车厢内，积水逐渐漫过乘客胸口，车厢内的乘客陆续出现缺氧、发抖等症状，并绝望地开始向家人交代后事，最终花了4小时才成功逃难。而根据中国官方宣称，地铁遭淹的这场悲剧共造成12人罹难、5人受伤。地下轨道系统遭大水淹没这样的场景，对于台北人来说或许并不陌生，甚至可以说是台北人心中都忘不了的一场噩梦。而让整个大台北都泡在水里的罪魁祸首，就是20年前的娜丽台风。时间拉回到20年前，娜丽在强度反复增强与减弱，移速迟缓，甚至在原地滞留，3度急转弯侵袭琉球群岛，4次超过90度大转弯后，于2001年9月16日晚上19点40分，在台北宜兰交界一带登陆，并一路往西南沿兰阳溪谷移动，且受地形影响，在过山之后移动速度更为缓慢。主要沿着中央山脉西侧缓慢南下，直到18日晚上11点左右，娜丽才从台南安平附近出海。那台风在台湾停滞总共长达49个小时又20分钟，是台湾气象史上台风中心停滞本岛的最久记录，并且史无前例。加上娜丽贯穿的特殊路径、东北季风共伴效应以及台风本身携带的西北风，因此在台湾降下风配雨量，多数24小时最大降雨量皆刷新历史记录，并导致了917水灾，之中尤其以台北都会区的灾情最为惨重。主要由于台风侵袭时适逢初一大潮，货柜业者又以空货柜充当洪水来时的临时堤防，大量洪水把货柜冲入河道之中，货柜阻塞河道，导致水位超过计划洪水位。而南湖大桥附近的基隆河与内沟溪的联系堤防也尚未施作完成，再加上洪水淹毁当时玉城抽水站设置在地底下的冷却机，导致抽水停摆，导致河水直接灌入市区，而首当其冲便是南港区的台北捷运昆阳站及附近地区，中澳东路更是淹了7段，当时内湖、南港、汐止地区的也都难逃一劫。台北地下铁路、台北捷运板南线、淡水线也遭洪水淹没，台北的交通陷入空前的严重混乱。而板南线淹水的起因其实跟这次郑州地铁淹水的原因类似，根据当时台北捷运公司新闻稿以及当时各大报纸内容指出，9月16号的晚上将近10点时，娜丽于台湾东北角登陆，而在隔天17日凌晨，南港机场就回报回收场开始积水，因此行控中心调度所有列车移离机场。凌晨3点，南港机场回报洗车轨积水，并向正线蔓延，行控中心立即加强监控昆阳站月台轨道，并通知南港机场防台人员及机具向昆阳站集中。凌晨3点半，行控中心发现积水进入昆阳站，站务及维修人员立即进行防堵及加强抽水作业。加上研判后山皮站地势较低，因此设第2道防堵线与永春站，并立即进行防堵作业。凌晨4点半，南港机场塔台人员回报开始严重积水，因此所有机场人员携带重要文件集中至建筑物高处。接着行控中心决定板南线以新埔市政府区段营运。原本正常营运的木栅线，早上6点首班车从动物园站发车后，行经灵光站与辛亥站之间的隧道断时，因轨道积水，列车卡在隧道段动弹不得。捷运公司决定以第一列车将原本列车拖回木栅机场，并宣布木栅线暂停营运。而早上7点，昆阳站回报积水已涨至防洪闸门，板南线全线暂停营运，板南线所有列车向高架及平面路段集中。早上7点50分，即使防水闸门采200年洪水频率加50公分高，昆阳镇周边积水仍漫过防水闸门，大量涌入大厅及月台轨道。昆阳镇28名人员撤往屋顶待救。早上7点59分，行控中心基于安全考量，决定捷运中高运量系统经营暂停营运，高运量列车撤离至淡水线高架段，中运量车辆撤回木栅机场。早上9点，台北车站站前广场施工现场发生大量洪水涌入板南线台北车站，但经阻挡无效，板南线几乎已被洪水淹没。
在下午，洪水从松安车站前的隧道以及台北机场两端淹入，并一路灌进台北车站。台铁台北站、万华站全被淹没，板桥站也遭波及。下午两点，洪水由台铁月台层与捷运车站的转乘楼梯处大量流入淡水线台北车站大厅，导致大量积水，洪水也顺势涌入月台层。下午四点，位在郑州路北侧交九大楼的捷运行控中心机房层开始进水，行控中心开始收集重要文件及装备，准备撤离，并动员所有人力紧急抢救电脑软硬体设备。晚上七点，洪水一路蔓延至北出的双连站，往南蔓延至中央纪念堂站，甚至古亭站也遭受波及。严重受伤的台北捷运初估损失就超过23亿元，而且除了高架的木栅线在当天晚上七点就抢通外，由淡水线、板南线组成的高运量系统基本上可以说是被瘫痪。而当时台北捷运营运已满5年，除了大幅改变台北都会区的大众运输结构，台北捷运也肩负双北多数人通勤的重责大任。不容因捷运系统受损而就此停摆，当时近百万的通勤人口都将转移至私人载具，因此北市交通局宣布公车紧急应变运输计划，开辟新埔至昆阳、士林至公馆、南势角至台北车站的替代公车，而捷运部分则采局部通车、逐站光复的策略。9月19日，南势角至古亭、新店至古亭、剑潭至淡水、新北投支线这些未受波及的路段采降级运转，时速保持每小时40公里，班距15至20分钟一班。站务人员与司机员倚靠手机或无线电话通讯来配合列车运转调度。9月21日，淡水线通车至民权西路。10月1日，在积水抽完以及场站清洗作业完成后，淡水新电线全线通车，不过双连台北车站因机电设备等皆严重受创，因此采过站不停的模式，而中和线南势角至古亭站采区间营运模式。时任台北市长马英九表示，现在已成功收复3条南北向捷运线。10月4日，双连站恢复停靠。10月7日，临时行控中心开始运作，采淡水、新店、北投、南势角交错发车模式。而晚上11点后，中和线采区间营运模式，列车行驶至古亭站即折返。10月14日，板南线西门至新埔路段恢复通车，不过西门站因为下沉月台层，在那莉风灾中几乎是灭顶的状态，机电设备全部泡水，而上层月台层受损轻微，所以西门至新埔采单线双向运行，班距约15分钟。而为了全力抢修其他路段，争取夜间维修时间，高运量系统末班车改成晚上11点发出。10月17日，小南门线恢复通车，在台北车站尚未完全恢复功能前，扮演着重要的转乘功能，让板南线西段的旅客可以透过小南门线至中正纪念堂站转乘南北向路线，前往淡水、北投、新店、南势角。10月27日，板南线西门至中校复兴路段通车，不过因下沉月台层设备受损严重，仍在维修，因此往新埔方向的列车在西门站采过站不停。交流模式也导致部分旅客要转乘2至3次才能抵达目的地，像是淡水新店中和线的旅客，若要前往板南线中校复兴站的方向，必须在中央纪念堂站转乘小南门线至西门站转乘；若要前往板南线新埔站的方向，甚至必须在西门站坐回台北车站，转搭反方向的列车前往龙山市新埔站。如此复杂的转乘模式也引起不少民怨。11月18日，西门站下沉月台恢复停靠，原本复杂的转乘模式也变得单纯许多。作为转乘枢纽的台北车站，淡水线月台终于在11月29日恢复列车停靠，恢复台北车站的转乘功能。12月8日，板南线中校复兴至市政府路段恢复通车。12月15日，板南线最后复原的昆阳至市政府路段终于恢复通车。自此遭那莉台风重创的台北捷运系统，在经过3个月的全力抢修之后，终于全面恢复营运。在这次事件之后，北捷汲取教训，开始强化防水设施，除了将出入口设计成200年洪水封位，再加110公分的高度，也在各车站出入口及连空道口加设可拆装式的防水闸门。最后则是在捷运隧道内仿造潜水艇隔舱的概念，设置全断面式的钢构大型防水隔舱闸门。若有大水进入，就以闸门阻隔在部分区域，让灾损降到最低。除此之外，若大家之后前往像是台北车站、西门、忠孝东化、市政府、后山皮等车站的话，北捷都有画一条线标注当时淹水多高，让历史的印记留在墙面上，提醒了自己每到台风季节都要以戒慎恐惧的态度应对。